胖子总算是打败不乐，一洗前耻。不过不乐这恶心人的级别完全到了 S 级啊！唐三终于和泰坦来到玉之一族，这一看力之一族和玉之一族关系特铁，开口闭口就是老猩猩老犀牛的。唐三这次来有门啊！果然堂主说的没错，男人老了也是老男孩啊！这一言不合就扳手腕的直男行为。介绍完自家孙子后，两位族长总算进屋了。落座后，老犀牛主动问起了唐三的来历，不过泰坦开始支支吾吾，没说明身份。唐三眼看糊弄不过，主动开始自我介绍。这一表明身份，气得牛皋族长当场暴走，可见当年唐昊冲冠一怒为红颜，对附属宗门伤害多大呀！泰坦出面维护唐三和昊天宗，不过话不投机，差点贪谋。唐三立马开始道歉，并且主动提出要补偿当年的损失。牛皋呢，当然是没同意。唐三立马开了杀生领域，没想到这一实力反而让牛皋刮目相看，提出比试一下的要求。如果唐三能撑住一炷香的时间，之前的恩怨就一笔勾销。大家都知道三哥主场秀又来了，这个要不大家猜猜老犀牛能撑住一炷香吗？快在评论区留言吧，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。